律师姐姐，这里这里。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对于不可视之物，你有什么想法？我想听听你的意见。果然，来问你是对的。只要看到你，我就有源源不断的灵感。是你，好巧，我们又见面了。好，先冷静，别紧张。我已经找到案子出问题的地方了，很快就会没事了。之前提交给合作方的那份合同，有一项活动在内容细节上与本地的风俗习惯相悖，因为这个内容实在太过细节，可能之前的接手人并没有注意到。好了，既然你是出来旅游放松的，就先不要想工作上面的事情了。也是怪我，一直都在和你聊案子。我还是希望我们在一起的时候，能谈的不只有工作。真巧，我们又见面了。还没有，不过已经结束了结论讨论，现在是休息的时间。他们都说了什么？也没什么，主要是将一些斯卡提岛本地传说的演变过程与神秘学本身的发展历程做了一个对比而已。研讨会也允许非专业学者进行旁听，想听的话你可以随时来，只要是我的课堂，最好的位置永远属于你。还没有，现在是现场搜证的时间，我正在这边寻找线索。我在找和女巫相关的线索。这次的谜题是关于暗夜沙滩附近某个小镇上一个自称女巫的老婆婆的。她还宣称这个海滩埋藏着海盗王的沉船，而我们这些侦探的任务就是解开这个谜题。是啊，不过我已经有一点头绪了，只是还需要线索和证据来支撑。再给我一点时间吧。